把那个张小二丢在这里了，丢在这里我就走了。这个地方又是一个新的露营地，新的露营地啊，多感受几个啊。那你要加油啊，看好你啊。行，你人比较厚道，比较诚实，然后那个也有毅力，唯一的就是要等一个机会啊，等一个机会，相信你可以成功啊。有什么麻烦再找我啊。行啊。行，我能帮上的肯定就能帮你。行，没事啊。行，那我走了啊。行啊，没事走。跟张小二同行了4-5天，感觉这个小伙子还是很不错的。一起同行的话，所有的活基本上都是他一个人干了。这个小伙子也比较诚实啊，我相信如果他坚持下去的话还是可以成功的啊。这个就是我办好的边防证啊，在拉萨市区的话就可以办拉萨全境的，包括林芝、山南、阿里、日喀则各个边境县市啊。我们今天的目标是日喀则，我想走羊湖那边啊，走羊湖，走349国道，就是时间会比较长一点，大概要6个多小时。羊湖这边要卖票了哈，如果你去它的观景平台的话，是要收费的，它的门票是60块钱一个人。这边的路被水淹了，快到羊湖的这个半山腰啊，翻过这座山那边就是羊湖了。这个半山腰这个地方有一个观景台，哇，这边有好多藏獒。这是这边的旅游特色啊，跟藏獒合影。这藏獒养的好漂亮，还有牦牛，还有一些很漂亮的小山羊啊，要拿过来做生意了。这小山羊好漂亮。这个地方有一个石碑啊，雅江河谷，下面那个江是雅江啊。举牌不是一样的吗？其实有时候不经意的这张牌子真的。哎呀，走来，走，大哥，哎，这样照更好。这地方的海拔已经有4280米了，雅江河谷。我们看一下下面的风景。我们刚刚就是从那个河谷那边上来的啊，然后这一条盘山公路。现在还在羊湖，不过我改计划了，今天不去日喀则了，去普摩雍措。普摩雍措离这里的话也不是很远，100多公里，2-3个小时就到了啊。今天去普摩雍措去看一下，我要从这里左转去普马雍措。直走的话就是去日喀则江孜方向。哦，这个地方就要用到那个边境证了啊。前面路好走的吧？有路，有路哈。哦，有一个村子，这个牛都睡在马路上啊。是这边啊，哇，这地方就是普马雍措了，但是在地图上这个叫普莫雍措啊，看下面一个好大的湖啊。
一个人都没有啊，这个地方。今天下雨，天气不好。看一下，高原圣湖啊，这个湖面的高度就是5010米啊。这个方向都是一望无际的，因为前面在下雨。哇，这个湖好大，真的是壮观。看看这里，这里的水好蓝好蓝。这是你的玩具是吗？是啊。哦，你骑一个给我看一下呗。可以。可以骑吗？那。你骑。我不会骑。就这样的吗？这样子的。不能骑着走吗？走的呀。不能。这样子呀。哦，在地上玩的是吧？是啊。哦，你叫什么名字啊？我叫任简涛。叫什么？叫任简涛。人。他是巴桑的。他是巴桑卓玛。他是巴桑卓玛，你叫？任简涛。任杰卓玛。任杰超玛。任杰超玛。任杰超玛。任。任。简。简。苍王。苍王。哦，任杰苍王。这个地方是浪卡兹县沙空村，然后这个地方应该是他的村支部吧。Hello， 大家早上好。昨天晚上我留宿在这个普马江塘的乡政府啊，它乡政府旁边有一个很大的广场，看一下。我的车就停在这个广场里，这地方看上去好像是一个他们这是弄那个展销会的一个集散地啊。然后那边有个小卖部，昨天晚上我就在那个小卖部吃了个泡面。这地方有好多商店，但是没有一家开门的。现在早上9点钟，这个商店都没开门。这个地方就在普摩雍措的旁边，然后对面那个雪山其实就是四棱冰川啊。我昨天去那个前面那个村子，想在村子里露营，但是村里面那个干部，他们商量了一下，说我还是让我到这个乡政府所在地啊，这个地方来露营。他不让我在那个他们村的村政府旁边露营啊，然后问了昨天能不能到那个四棱冰川去，他们说可以过去，但是不能去四棱冰川，因为那边四棱冰川已经封闭了，封闭好久了。昨天晚上在这露营，这海拔可不低啊，是5000零几十米啊。这里的温度还行，昨天晚上睡觉不冷啊。大概在6-7度、7-8度的样子，只不过是这高原上总感觉有点喘不过来气，所以昨天晚上没怎么睡好，不敢睡啊。今天打算顺着这个湖的南岸啊，就是那边其实离国境线已经不远了，离那个不丹的国境线啊已经不远了，然后顺着那个湖的南岸绕半圈。反正我们就是西藏这边边境地方，我好多地方都没有去，这次的话刚好有时间，也不着急去新疆啊，先把西藏的这边边境的一些县啊、乡啊、还有村啊，还有这些我不知道名字的雪山转一转看一看啊。小窗户自选商店，昨天晚上就在这个小商店买了一个泡面，买了一个烤香肠，还有一袋瓜子啊，总共花了11块钱。它这个小商店还是很便宜的，比那些旅游景点卖的东西要便宜多了。然后昨天还借了热水啊，老板人特别好，今天早上借个热水，然后买点小零食当早饭吃啊，自己懒得烧了，这边太冷了。这个袜子你看看，西藏这边的袜子，这个穿上多舒服。这个老板，你家袜子怎么卖的？
老板在帮我烧热水啊，他是用电水壶帮我烧热水，看见没有？他们是用这个电水壶帮我烧。老板娘已经把我热水冲好了，我的咖啡也冲好了啊。然后看一下我买的东西多少钱，买了四个零食，然后两双袜子啊，这袜子特别厚，穿起来肯定很舒服。然后总共14块钱啊，其中袜子10块钱。老板娘还是很厚道的，卖的那么便宜，谢谢谢谢啊，谢谢你的热水。他家这店卖的真是便宜哦，4份零食，一双袜子，这双袜子感觉还是穿着很暖和的，这种特别厚的，我看了是80%的棉。其实这边的人也不算太穷了啊、哦，这边小孩看着穿的都挺好，然后看他骑的自行车也都是很好的啊、哦。好了，出发，探索雪山去。